4月16日，韩国男团 XO 成员边伯贤在微博上传自拍，并发文称：“嗨，真的很想你们，以后我会经常更新微博的。”照片中的他一头银发，身穿牛仔外套、内搭 T 恤，头戴针织帽，面戴金丝边眼镜，嘟嘴卖萌，很是可爱。据悉，边伯贤上一次发微博是在2016年12月，网友纷纷表示：“伯贤，爱你！哇，终于等到你！好想你，我还以为是假的。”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